哦，你这是假小米，为了让它更真，你加装了一个山寨版的氛围灯，对不对？怎么异响？它就是一敲或者我不抽烟，您说。一敲或者过那种比较颠簸的路段，它里头，因为它改过氛围灯嘛，就是后改的氛围灯。对，所以就是当时往回装的时候，可能把那个灯头没有把它用数线器固定住，它就一开它把噔，我一敲你就能听见。你说，你敲一下我听。没改氛围灯以前不响是吧？呼啦呼啦。那个门才出事了。那个门也是响。对，就是那个以前那个灯头，它没固定住，结果今天一开，这个门也开始响了。这拆开，改的那么狠。冒一抠就开。这是欧窗吗？啊？这是欧窗。这是彩看。彩看，你贴个小米的标，我操，给我弄懵了。我咋看尾灯不是欧窗的？我操，这大屁股，我操，欧窗没有这么大呢。上回那个是2美嘛？嗯。用了这个。彩看。这个充满电能跑多少公里？对呀，600多。能吗？这105度电，太大了。哦。我看看，这个轮胎也是305的。瞅大，这么别扭呢？我操，这咋贴个小米的标呢？咋回事？这，你那门子昨天拆了是吗？对啊，我都知道是在哪儿。那你咋不让他再拆呢？我以为这边好着嘞，我以为就那边响了，因为那边响的可声音可大了。结果我这边修好了，今儿我一开车把不还响了，就造了。这个原车没有氛围灯吗？有吧？原车没有。原车没有氛围灯？加装。就这个哈啦啦。这我都知道那个头在哪。拆开给它粘一下，你意思是？拿数线器把它固定住就对了。啊。那拆开看看，你这是假小米。连机盖上标都改了，就后边这个没抠。这里头没法弄啊，没法搁灯里边，没法弄。你看，这板里头有螺丝。你很低调啊，贴小米标。在这个平时干活直播呢？我拍视频。嗯。对。你把你那个车卖了？那个车朋友开过去。那个帕美啊。你还是喜欢保时捷哈。我觉得他妈这个里边也得有吧。看一下。可以。就这儿。想的这个就是这个。就这个响的吗？我咋感觉不像呢？再没别的地儿了，这就是这个灯头。那这个我给你拿那个这种胶带给你缠住，它就不会响了。我先扶着。啊。用俩地儿我就找到了。那就都缠一下。是这个，这个。就是感觉像这个。我看都说保时捷的彩看充满电跑个200-300公里。怎么可能呢？600绝对没问题，我试了。600。因为它电池大呀。比那欧车能跑啊哈。小米那长车，小米那现在4个轮各跑各的。操，一弄就上绿化带了。它是轮胎不够宽，你知道吗？一是轮胎，二是那车没有调教，它没有车身稳定系统，我感觉。
它有车身稳定系统，最重要的是，那车咋说呢？调校还是有问题，一般人控制不好。他不舍得去花钱去调校，调教就是。光是外面面子高，我感觉。对。我感觉他就差去保时捷工厂1:1复刻了。这没声音啊。对，只要缠上这个胶带，它就不会产生碰击出来硬塑料的声音。这个也不说，兄弟们，这个保时捷Taycan这门板子是我拆过所有车里边最好拆的门板子了。2条螺丝往上一揪，它是插进去的，就下来了，还紧实，还好拆。装上再听听。你松开，我来挂。不响了啊！这就很正。好。我有点没下去。首先，小米做的那个抠手就不如人家这个也是电动的抠手，是不是？但是人家第2层你使劲拉就是机械了，你哪怕电动的不管用了，使劲薅它哈，它就打开了。小米呢，我操，它坐这儿来了吧，机械的。特斯拉也有点像。对。特斯拉也我发现了，德系虽说改电动，但是人家仍保留传统。对，咱这国产的全是传统。对。改成电动的，你这机械的找不到了，有的。好，没事儿，能换。那个帕美，就上次你装的那个，就那个白色的那个帕美，然后我要把轮毂倒过来。我以前那个旧轮毂，我把新轮毂给它开了。可以。开过来。可以。但是那个轮胎有点鼓，就像这样子21寸。我昨天刚换了一个这个305，这就是难扒点，但是能扒。谢谢啊。没事没事。好。再见。兄弟们，我发现他这个Taycan没有昨天那个刹车盘亮呢。你看这刹车盘，我靠，它能把你脸都给你照出来，看到没？直接就能当镜子。你说这玩意儿来劲不？这是我见过最亮的刹车盘了。你说它咋磨的？走。嘿，他非要跟着过来。哎。这是什么情况？就是放着打不着了。不是放着打不着了，它键屏上它不是换了吗？那天是突然，我出去有1个月了，但中间可能是我老婆她知道小影色车就没打着，她可能把键屏打亏了，键屏一直换了，没键屏是个新的嘛，之前你们那个谁，那个伙计来换了，但啥的还打不着，是不是油泵不泵油了？就是放着打不着了哈。对。然后打着电瓶亏了。应该是这样。换了个电瓶还是打不着。对，我1个月把它没在家。钥匙。我。站那，站那边。咦，这遥控是不是还有点？算了，这开着吧。
是不是油泵供不上来油了吗？听着感觉像是油泵，听着启动的声音感觉像是油泵。哎哎，谢谢谢谢谢谢。你喝不喝？但是这个现在这个电瓶打不打火花，是不是也看不见？不是这个火花塞，哎，没火花塞，现在是有火花塞，有火花塞。现在都是。我先看它供油正常吗？是键盘的，不是像以前化油器的时候加油多了严死了，不对，至于那个哈。对对对对对。原来化油这个键盘的不存在那个。不存在，手机我用。一会儿再给我。我先挂了啊。你给我可乐干什么？这个伯伯给你喝的。不是电瓶的事儿，电瓶换了不行，可能油路不够。啊，就是他那个刚来这个啥，看一下油路，可能没有油路，可能要不油泵有问题，还是。爸爸，我好渴。爸爸。我渴了。渴了？你渴了？喝这个呗。你不是说这个小孩不能喝吗？那你去车上拿水去。小孩不能喝可乐是吧？车上我刚才喝的那矿泉水。那这玩意还可以。少喝可乐是对的。对。哎呀。但是我那儿子天天喝好几瓶儿。哎去吧去吧，我车上。去吧，搁那儿呢。你使劲一拉就开了，你之前不是拉开过吗？去吧。去吧。要不还要跟妈妈聊呢，没聊完。那你拿手机在这儿聊吧，这凉快啊。别乱跑啊。我就在那儿干活，有什么事叫我。有。说电瓶亏电，电瓶换了不行，现在说的可能个油路我估计有问题，还是就在院子里。哎呀，太热了吧！来，大哥，你帮我启动一下车。行，哎，好，启动一下。对，直接启动。那我想那个啥，好。加油门吗？加。好了。是油泵的事吧？油泵的事儿。这个油泵不泵油了。不泵油了，但是这个车，我刚才看你把东西拿出来，然后这个车得上架子拆油箱才能换汽油泵。它上面拆不了，有好多车人家上面有个小盖儿，
后座了或者后备箱了有个盖儿，这车它这款没有，必须得上架支起来，然后把油箱拆掉。那这还得拖啊，还得拖电里。那就是油泵的事儿了哈。对，就是汽油泵，100%是。对，因为这你一更一喷一供上它就着了嘛。着了嘛。嗯。那就是跟不上油了。就是没油，别的没有问题。火都有。哟，那这拖车是不是还得？拖车我看也好进来，好进来，进来到这儿直接铺往上一拉就行。因为这玩意儿一拆油箱，你在这儿干不成活。哎，保险给拖吗？你上的有全险吗？如果单交强他不给拖，有上车损他就给拖。我应该是商业险那个啥险上的。有商业险他就给拖。现在上了2,000多块钱的险了。什么保险公司？哎呀，我看看，我那是那个人保是吧？这个哪里来细想这个？他们是不是在多少公里之内可以免费拖吗？对，50公里以内。你们那拖不成吗？我们也能拖。那就是多少费用是不是就这意思？对，200多块钱。200多块钱。起步价。啊，就是就给你拖过去了。你们那用啥车拖了？板车。板车。就是板车来了，背着你走。哦，行。直接就背车上了。那也快是吧？你们那车上的就有。对。那不行，那你们来拖，叫人保，我估计没了。行。那你要不就是这样式的，拖回店里，然后给你换好了，给你送过来就完了。行啊，你就不用来回折腾了。可以。你稍等一下，我给你查一下这个车汽油泵多少钱，给你价钱一说，然后拖车费一加上，看一共多少钱。对，你查一下。对 ，OK 了，我就直接让拖车过来。你给他算一下。对，他一拖上去，我到店里一换好了，一打着试上没问题，给你开过来也就行了。放进去吧。对。打个电话。正好他给我发，那我也要给他发。还没发完，你就要拿走。我还剩最后一个没发。等会儿，我现在得用。好。大哥，这个汽油泵就是给您换好，那总成换好的话是450。然后拖车的话，他说的是260，给咱拖到店里。对。然后700块钱，也就是下来。可以吗？反正就给你整好了，然后完事儿给你送过来。行。你给他弄一下。那我就让拖车过来。过来拖过去，到这一弄。对。反正是这要弄了，不弄也不行嘛。今天还不是电瓶的事，它是不泵油，它还是不泵油，然后把那个电瓶打的没电了。我没在家，小孩不懂，他在这弄个打。然后他就叫人过来换了个电瓶。今天换的电瓶。今天换的。他没给换，我回来了，我昨天回来，我一看，我啥了？我家停亏电了，已经亏了。算了，换了就换了，那个电瓶刚好也几年了，2、3年，3年多了。对。爸爸，谁给发消息了？没人，妈妈发的。那我也想给他回。等会儿。行吧，那我就不等了。那我就往回走，我们那个拖车的人往这边来呢。一会儿过来是吧？我给他拍个照片，我跟他说了这个位置。他知道哈。对，我把你电话也给他了。那一会儿他到了，你接应一下就行。行。然后拖上去你就不用管了。那我把钱给他还是给？不是，我给你修好了，给你送过来，你再给我钱。对，这咱俩加个微信。行。我刚才那北京手机号，你记住我那号就行了。你扫我一下。行。再加个微信，随时方便沟通。这个车就有点不好，就是说得抬油箱。
像别的车直接从上面，你说多方便，现场都能给它弄了，这又得开销一笔拖车费。这个我一眼就看出来毛病搁哪儿，兄弟。放屁！这不是就是气油泵坏了吗？那个泵头一换就完了吗？你换泵芯好不了，你信不信？为啥？为啥？为啥？要不上油就完了呗？它那个。你觉得是泵芯坏了是吧？对。它泵芯没坏，你信吗？啊。但是它就是不供油。为啥？咱们刚才升上去车量了总插有电对吧？有电过来对吧？对。泵不工作对不对？你换个泵芯对吧？对。不行。为啥？我跟人家说的换总成。那不是坑，明白坑别人吗？那坑别人，你换泵芯绝对好不了。为啥？你也可以换泵芯。看见这个黄点了没有？这儿。你操，怪不得你看着了，你那个角度的。这黄点儿都烧糊了吧？这个油泵线速插，这不是插头吗？插头插上去，传递给油泵，它还得底下线过去吗？不是？对。这就是个转接点，转折点这儿，肯定虚接。你看烧的焦黄，这儿。我就说你哪是这样这里，我这个看不到，我这直接故意的问题完了。给人装好。这地方烧的焦黄，就是一个断路点。换单独泵芯是解决不了问题，必须换总成。往这边一开，倒进去。倒进去，往前一上，倒进去。倒。喂，大哥，我到了。行，我下来啊。哎，好。好。再倒。OK， 我看还能倒不？就这样吧，别倒了。好了。还是这个位置没人停。对，还给你停这儿了。钱给你一转。都试好了。就是那个问题，油泵的问题。对，油泵总成烧了。那就是突然就烧了。对。你的那个微信了。直接搜。我看一下。北京的京就出来了。就这个是吧？对，就这个。多少？一共710块钱。710哈。给你710。谢谢。你回去还得啥了吗？买瓶水喝。没事。有事咱们以后就电话、微信联系。你那个地方在哪了？我到时候去保养个车啥的，到你那也可以嘛。到时候我给你发位置。行，你到时候发个地方，我到时候保养车了到你那。行，发过去了啊。好嘞。谢谢。好，没事。你还开了个车是吧？我开我的车来了。好，走了，大哥。好。哎。